哥多多，形状怪物提姆。嗨，小朋友，今天来为你介绍一下我的好朋友形状小怪物提姆。提姆的身体四四方方，顶着两个尖尖的三角形，它长着一双圆圆的大眼睛。嘴巴是扁扁的三角形。接下来，我们用直线画出它的手臂和尾巴。最后，再加上短短的脚。提姆的身体是红色的，真漂亮。然后再用绿色为它头上的角上色。嘴巴是紫色的哦。咦，提姆怎么一直捂着肚子呀？看起来很难受的样子。原来呀，是吃了太多冰淇淋，肚子好痛呀。我们一定要记住提姆的教训，冰淇淋好吃，可不能吃太多哦。朋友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多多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可以为我点个赞哦。下期视频我们不见不散。